没事，二娘，没路了。可以把我放下来了吗？啊！没路了。团长，我们被包围了。对，看来我们只能做俘虏了啊！团长，你不是说宁死不做俘虏了吗？中国有句老话叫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，懂不懂？啊，俺懂。团长，你知道狼牙山武装是吧？你什么意思？你想跳崖呀？二牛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可现在我们只有两个人。不好，要出事儿！哎，陈工，你怎么来了？团长！团长！团长！我抓住了！永和，你别闹了！怎么了？没胡闹，你小子有点意思，又想缠着我的腰。团长，抓什么了？上，把我拉上去。团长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一点事儿都没有。刺激死我了！这你招的兵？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队长，俺不知道那是自己人，俺下次注意，俺这次跳错了，俺下次一定注意。你没错，是他错了。啊，回去看我怎么处分你！别，先别处分，等等我。团长，团长，陈工、叶兵，你们来的正好。敌人打进来了，咱们新兵连学的东西一点没白学。走，咱们打仗去。哎呦，我这个脑子！不是，咋的嘛？敌人打进来了，咱们赶紧打仗去啊！打仗？好，给他们来点刺激的。是，李参谋。是。伤着了，左臂骨折，肋骨至少折两根。啊，这一臂，队长，快走！老子干死你！这小子我喜欢，继续揍他们。我需要你帮忙，
啊！哎呀，炸死我了！团长，你没事吧？你跟我。弹弓的高手，打弹弓？一、二、三，这什么东西？好，不过密位应该往右修正算。2.5。